自家养的大公鸡啊。土豆就为了泡蛋饭，太香了。再来个大公鸡头啊，这一盘里都是精华，鸡屁股。鸡胗。这鸡爪我没法啃啊，算你走吧。光加辣椒油了，少加点，太辣了。干巴菜卷个肉。
快点去睡觉，这碗拌饭老香了。韭菜炒蛋，宝宝菜。也不行，这虾酱是真鲜了。